配备专业 CAD、CAM 编程软件，自动转换加工记代码，用于工业铝合金型材的圆孔、槽孔、锁孔、异形孔等，以及铝型材的洗削、倒角等工序的加工。采用意大利风冷电主轴，运动副全部采用进口导轨，滑块 X 轴采用高精度斜齿轮、斜齿条传动。Y 轴、Z 轴采用高精度滚珠丝杠传动，内置刀库可容6把刀具，采用刀柄为 ISO 30标准，双定位设计，分别上料下料不停机，